那 Rex 是哪里的在地小孩？内湖三立摄影棚吧。老哥今天穿的像听团仔，不像饶舌歌手了。这个是饶舌歌手穿的好吗，兄弟？乱讲。Yo, what up? 大家好，这是弹头 BGA Low， 欢迎大家来到老哥怎看之第12集《大嘻哈时代2》，好不好？然后跟大家说一下 ，Hello 聊天室 ，Hi YT 哦，最近几集我们已经终于使用我们的实况聊天室的画面来当片头了，好不好？当我们的开头啊，今天有我们的特别直播伙伴，哎，谢谢我们的熊班长，哎，递给我这个肥脸抱枕，哎，那谢谢各位，那我们准备开始这一季《大嘻哈时代》第12集啊 ，Let's go。Followed by the man in the middle， 每集都在，每集。And last but not least， 迪阿胖也进入了耍鞋的状态，是不是？来喽，来喽，准备好喽 ！Home girl who keeps that mean chin flick straight, so make some noise for Dizzy Dizzo！ 哇，谢谢！哎呀，都要往前。大咖 B， 哎，我们中间我表演其实都蛮酷的。之前的不酷是不是 ？Steven， 你好好讲话哦。很酷好吗？害我。这一届就是你预测谁会得到冠军？肯定只能是我啊！大概他就是会讲这种话的人啊。小卡比的造型很帅，很嘻哈哎、欸。而且你要想小卡比哦，他从前面第一季 EV 就被淘汰了，现在哇，这一季冲到 semi final， 对不对？八强。你看多猛，半决赛哦，我一直分不清楚哎、欸，就像以前我一直以为压轴是最后一个，就我发现压轴是压最后一个的前一个，压轴是最后一个的前一个，我听到直接大爆炸，我一直以为压轴是最后一个，是电压箱宝的意思，就不是打野，是不是？你们是不是也发现爆炸这样子？不知道的人去 Google 一下，真的看我的实况。不止学迷音，还可以学知识，是不是？谁会站着把钱挣的算是 my bad？ 睁大眼睛看看现在怎么 check in my sweat。小卡比这两句应该压中文会比较好，因为以他的水准，这种编曲他压中文会比较帅。长得顶子户籍哥没腐烂，你看你这样听下来，看他前面 check my sweat 跟 my bad， 听起来以他的水准。以他的押韵能力，就会听起来觉得那几个押韵蛮水的。而且我上次有发现一件事情啊，就是小卡比这一季，他从一开始的剪短头发，然后到这一集到后面，他头发是短的嘛，不是卷发，都戴帽子，都唱一些斜咖歌。你看他只要他烫卷发的时候，第一集的水准又回归啦，哎，大师兄回来啦，哈。我觉得他还是比较压英文会比较好。他那个情绪不错，很不像他之前会唱的，情绪投入的很好，不像他之前前几局会学歌，所以我觉得不错。师大高玩说有点小哭腔，对啊，我觉得他这个小哭腔听起来蛮爽的，我觉得啦。老哥是不是没来得及休息就来拍台陪我们了？哎呀，你才知道啊！哎呀，我快累死啦！你知道前几天我去翻小卡比第一集那个抢竞赛的影片，传给罗哥说：“哎，罗哥，你要不要告诉他那个时候有多瘦？”哇，这段不错，这段不错。哇，好帅啊，爸爸！爸爸 tell me mother， 你给我停止脊椎，呜呼！而且这个曲样很屌，我很喜欢。这首感觉是会收进专辑的歌，但是拿来比赛可能就会显得比较吃亏。但是这是一首好听的歌。我觉得做这种风格越来越多人做了，感觉他应该做有钱卡比自由式。他那个有钱卡比自由式我觉得不错，但这种走心秀我觉得台湾应该要更多人做，因为这才是比较 hip hop 的音乐。但是我会建议像在比赛或这样的第一次新歌面试的时候，你应该还是可以再和还是可以唱个几次上去，就是会更带感。没错，李达老师说这是没错的，这样说法是对的。因为我不太想要把我的
实这么快吗？这么快吗？这一集第一个选手就要 QQ 了，是不是？马克，马克，老哥，你是累到时间感消失了吗？哎呀，我今天还透会呢。希望马克冠军，真的，马克冠军真的是。哎呦，你衣服啊，你衣服好帅哦！不是我在吹啊，这个衣服真的很帅哎。身穿绷带带，图其当乞丐，好了啦，这种事情到底要凑多久啊？差不多吧 ，OK。其实我觉得，我不知道，我这一段听下来，我觉得马克的写词有一个蛮明显的弱点，就是马克的 flow 编排很好，可是他的歌词不会让一般的听众会有画面的感觉，除非他写他比较我们平常没办法遇到的那种，比如说他以前的事情，那比如说像这一种类型的创作，就会让人觉得共鸣度会啊，感觉会差一点点。都当然不是说我啦，我是说可能其他观众可能会觉得会有点差，不知道。应该也不是说画不画面而问题，而是他的歌词写法有点太像在讲话。听。说起来是格外讽刺，以前好多你兄我弟，就是太口语了，太白话了。哇，这好黏哦！刚才那段很黏，很危险嘞。应该要讲说，就是现在少了一点那种文字编排的艺术感。那口语化大家很好打，很有画面，到底想讲什么？啊，我不知道，不要凑我啊，对，好不好？听懂就听懂，听不懂就算了，好不好？从23分钟前开始追踪，好了啦，23分钟前追踪嘞，辛苦了欸，为了凑一句，然后23分钟前追踪，辛苦了哦，我送他进监狱了，谢谢。那弹头是马克 storytelling 的技巧加强吗？也不是 storytelling 的技巧加强啦，挂 tune 可能会好一点，这首歌挂 tune 可能会好一点。可以扁熊熊抱着，像在扁酸民吗？反正我没有在酸人，也没有在凑人啊，我只是提出实质的意见啊。那如果你们觉得有意见，你们要凑我也没关系，聊天室打出来，让我知道，我会再永奔你，好不好？是不是像人家说的朗朗上口，旋律感？他刚才那后面的旋律感就不错，我觉得他从一开始应该都要这样，因为他其实他前面的 verse， 他的前面的 verse 跟他的 hook。的那个 key 都有点太低，然后你听久你就会觉得整首歌比一开始前面没有比较起伏的感觉，但后面那个旋律写得很好。示范一下调你的 pack 吗？你看你有没有看过有饶舌歌手？他是要那个的吧？拿那个的吧？今天才1300万人，因为大家都去听音乐季啦，好不好？今天大家都去，今天妈要做的事情这么多欸，大家这么多地方可以跑，那怎么没有你？哎呀，我昨天已经忙过啦，我昨天已经去大港喘的啦，哭啊！但就贺龙这几集好像有点引爆欸，对不对？主播，你在低能卡又被喷了，可以传给我看一下吗？谢谢。弹头的歌有人在听？问号，除了自己。以为很懂饶舌以外，真的有人把他歌加入歌单。说真的，他是唱的大虾，会先被屌虐吧？笑死！这个学店到底在说什么？像你这种学店的顶大，我肯定能赚的，绝对屌打你！是在哭什么啊？讲那种小鸡话，裤头拿出来看一下。但都绝对没想到这集烧的是他，为什么会烧我啊？为什么会烧我啊？乱讲，没看过17公分吗？哪里不突出？那怎么没人嘴迪伦？我怎么知道？感觉阿夫表演前会喝酒，我表演前都不能喝酒，我表演前一喝酒铁定就忘词。我原本其实很想讲说，这三首他目前我们听到这三首歌，也是很像前几轮就会出现的歌，他们就会拿出来唱的歌，但是又有一点。可是又觉得这些歌他们现在不唱，之后也没机会唱了的感觉。前面唱了，搞不好就会被因为一些小鸡油被踢掉。那但是你后面也没机会唱，我就会有一种这种感觉。可他表情真的很有戏耶！哇塞！哇塞！可以到不行，真的有帅有帅。老哥喝醉会不会也这样？你说唱歌这样，唱饶舌不会啊，但唱歌可能会这样。会这样，我歌词才写的很黑暗。很不明显，我觉得他这首歌写的蛮黑暗，但是不得不说，这种歌还是要有，还是有需要
出现在饶舌音乐里面。我觉得老哥阿布的歌我都 get 不到，可以讲解一下吗？哎呀，有时候就是很多事情你就是要经历过那个阶段，你才可以听得懂他到底在讲什么，你会有共鸣啊。比如说像马克刚才那首，阿布现在这一首，甚至说小卡比那一首亲情，或是事业上的挣扎感，这其实这三首目前听到现在其实状态是差不多的，只是他们三个人用不同的方式去面对自己这种状况，反而会有一种你自选曲这首歌是在前面就应该要唱的，但是又觉得前面感觉大家拿来比的时候这种歌就会被淘汰掉，我自己觉得，但是又觉得后面再唱话就没有，不唱就没机会唱的感觉。老哥，我每天给我前女友听开耶，到分手时她还听不懂是怎样。不要强迫自己的女朋友听自己想听的音乐啦，如果女朋友听宅歌我也会很开心啦，好不好？没有关系啦，不要强迫别人听自己想听的音乐嘛，好不好？我找到你的缺点了。你又找到缺点，你怎么每个人的缺点都看到？好记多了，好记多了。我们现在把现场阿布的每一局感觉都很不在状态内啊，我所谓的状态就是他感觉不是来比赛，他就在比赛的状态，他没有那种比赛的状态，他是在喝酒醉的状态。你先夸哦，这么凶哦，对不起，来吧。因为如果我一直不写这种东西，可能以后会觉得很可惜啦。我觉得就是要过程，就要学会跟自己的过去、跟自己的人生做调和平衡。我觉得饶舌创作的就是这样。主播写这种过去负面的东西会治愈自己吗？会啊，我觉得会，就是跟过去的自己、跟自己不好的地方做和解。艾米丽 ，Get up on this stage。Yeah, yeah。那如果今天 Fred 找你上通告，你会去吗？希望不要有这一天，这一集被讨这么讨厌流量是不是？你平常会模仿艾米丽吗？他不在，他不在。那上 Fred 通告，阿瓜妹那个也太好笑了吧！告诉我你骗我，其实他就在旁边。太可悲了吧！不要！太可悲了，三个字，超级可悲。Chain gang，Chain gang， 不是什么人都可以，在摄影机前都可以，真的很帅。还有这个这个当啊 ，no no， 很像他在做的东西。眼前疯狂，哦，真帅。那这一次的 flow 就是没有照一般的排法，就是不是他平常。不是他平常唱的 flow 的排法，而且 auto tune 听起来调起来好像有点，好像音调有点不太一样，就是他有些东西听得出来是有唱上去的，以他之前几轮的唱法是有唱上去的，可是那个音却没有到那边，我不知道为什么，因为我知道他的 key， 他唱饶舌假音 key 可以唱很高，可是我不知道是他那个时候的 auto tune 技师调的听，还是后期调音觉得。听起来有点怪感，不够好，为什么 kick me？ 就是他刚，尤其是像刚，看他刚才那一句。呼吸很艰难，接受我的不足，原来至少有对高手，隐藏情绪，别太超过。就是他的别太超过，就是你听他前几局，他的唱法，他的声音，其实他是可以唱起来的。可是他那个 tune， 我不知道他那个调音是不是还是后期修音啊，听起来。很平，你知道吗？把它压得很低，我不知道为什么。最佳男主角就是阿发，就是我啦！阿发的岳父，我亲眼看见他进妓院，我亲眼看到他进妓院，阿爸，我亲眼看见他进妓院。大家都会这个梗啊！刚刚为什么我要阻止那个殷红？是因为他把他要讲话讲走了。他把我们话好像就讲完了。Rex 或是 Gummy B 吧。哎，好久不见 ，Elaine， 我们好久不见啦！老哥 ，Elaine 一出现你就笑得跟什么一样？别吵了啦！我只会模仿 Rex。哦，谢，哎，这个我们都是亚洲人。美丽不能这样，严厉斥责 ，Let's go。这 Cena Moon 的声音呢，是不是？Cena Moon 的声音，哇，吼成这样，好猛哦！啊，后面的 Ellie 也有 Cena Moon 那个呀呀的声音。
哇！登上了 Forbes Young List， 登上了富比士，哇，年轻排行啊，哇，好猛哦！不过不看歌词，主播你听得懂他在唱什么吗？欸，有点难度，但是 vibe 很好，气场很好。Rex 这一季比下来，我觉得最火爆的一集，就是他其他的，其实我大概知道他在做什么，但是让我最切身感到火爆的就是这一集了。他至少帅，他是直接已经把这边当北流在。他这首其实就很有决赛水准，我讲真的，如果他要唱的话，我觉得这首是决赛水准。这首歌真的很屌欸，不是我在讲，就是他那个气氛是真的很好啦。对啊， so dope。 可是我听不太懂。确实，其实 Rex 的这一首歌对我而言，他听起来听感真的很帅，很炸，很屌，但是我觉得这首歌其实有一点脱离一般的饶舌嘻哈音乐范畴。它的 vibe 很强，没错，但是它已经有点脱离了，就是纯饶舌跟嘻哈音乐范畴。叔叔阿姨再见，哥哥姐姐再见，么么哒。饶舌基本不是要听得懂吗？对啊，所以大家讲的也是对的啊。但是问题是，你要想今天比赛，你评审的分数。你评审决定就是一切嘛，那评审喜欢什么样类型，他们觉得这 vibe 是 OK， 他们自然就会觉得这很屌啊。对啊，就像你听歌，如果这个他每一首歌都做这种东西，你当然会觉得很烦啊。因为其实不是每个国外的人都这样做啊，其实也不是主要的几个都是这样做的。对啊，就那样了嘛。对啊，就那啥了，你知道吧。那都做氛围音乐就好，大喜好时代。我觉得这季的评审缺乏一个理性中立的评审。上一季其实我觉得每一个评审都有点太理性中立，你懂我意思吗？那你看，就是短期校长、熊仔跟六王，其实他们相比这一季的评审，他们讲话会比较客观。虽然他们也有自己的喜好，但是他们会把他们的标准拉回到看作品跟整个人的表演创作能量上，我觉得是这样。上一季不就是把旋律又弄掉，没有比较中立吧？因为第一季就嘻哈元素比较多啊，啊，嘻哈元素就是本来就是这样啊。你从头到尾都在唱歌，你在那边跟人家讲什么嘻哈元素啦，你懂我意思吗？他们都着重在他们的标准，所以我说去年的评审虽然他们也有自己的喜好，还有自己特别喜欢的选手，但是他们会尽可能大家的标准都用在同一标准去做平衡，你懂我意思吗？讲旋律去比森林之王啊，来嘻哈场抱怨不能旋律是怎样？我觉得你讲的那个就是，其实就是确实是这样讲，没错啦。对啊，老哥，你这样又要被臭在吹第一季的。好，我把刚刚说的话都收回来，大家就装没听到，好不好？老哥，你现在意思是说第二季选手都没你嘻哈吗？我没有这样讲，冷静点，冷静。乱讲，你是说吹 Rex 的都是假嘻哈仔吗？我没有这样讲啊。对啊，要这样讲那我也没办法。好了啦，不要出征我啦。老哥，铁巨人吹不吹？人家 Cypher 环节就走了，还要吹什么啦？我把铁巨人给吹死啦。你把他哥哥吹死。放你妈的屁，怎么没吹？放他妈的屁怎么没吹啊？其实我觉得 Rex， 我没有特别去吹 Rex， 也是因为他每一集都被吹爆，我就会觉得啊，评审都吹成这样啊，那我不要再吹了吧，这样很累。就是最讨厌这种人。他是恨意满满啊。老哥，咖咪 B 是不是跟上一季的你一样，一直顶级稳定输出，也被说破不了自己？我不知道欸。欸，你不要拿咖咪 B 跟我比哦，等一下妈又上 D 卡说半头自己说自己是咖咪 B。是不是吹自己？不要害我，拜托，不要害我，拜托，不要害我。我没有说我是嘎咪 B， 好不好？郑重声明，我没有说我是嘎咪 B。你不要拿嘎咪 B 跟我比，等一下人家说我把自己捧成嘎咪 B， 好不好？我 PTSD 的好吗？说什么都要被臭，说什么都要被蛋黑这样臭，好不好？蛋黑紧张咯。你没有说你是嘎咪 B， 但你说嘎咪 B 学你乱讲，我哪有讲啊？坦白说，敦化南路那首他的临场发挥更好。
欸，其实我也有一点这种感觉，说实在话。其实我觉得这一轮大家都不应该唱慢慢的歌，我不知道啦，我觉得这一集唱慢慢的歌感觉很没办法进入状况的感觉。因为总决赛拿石桥出来比也太没诚意了吧，观众会发火吧。你都已经比决赛你还唱旧歌，干，我是观众我一定生气，气到爆炸、欸。熊熊跳舞，没有，我好像也没有什么太大的出彩，可是就是感觉我的人设可能你 diss 环节明明大忘词了好吗？他什么 trap？ 新作 Sasaki 哦，哇，真的很 new 那个 next wave 的感觉。是那种百鸟只能杀的，杀了把我当成同等级。他前面听起来很像，但转的这个旋律蛮帅的。我觉得 Twenty Nine Group 的歌，就是他自己的歌，听起来歌词好像他的歌词在讲的东西。他自己的歌，就比如撇除掉跟美秀那一段，他自己的歌讲的东西好像都好像。危险喽，危险喽！他的那个，我觉得。Twenty Nine Group 这一首歌真的是该怎么讲，也是没有很突破起来的感觉啊，就有点太像了那的感觉了。觉得没有你前几次的演出的作品来得好，对，我必须要这样讲。我觉得走到这里输赢后，其实我觉得我发现我从节目中期开始，我的观点都开始，我一开始的观点其实有时候比较像陈星汉，然后从中期大概四集，EV 开始 ，EV 之后吗？我的评审观点就开始越来越像迪阿胖这样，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我没有惊喜这样。谢老师，确实惊喜偏少，因为他的 flow， 他的饶舌真的是 OK 酷。你觉得他是保持在稳定发挥的状态下，可是他现在好像没之后几首歌好像都没有再加新的元素了，你懂我意思吗？就是我会对于他跟美秀集团那一场这么惊艳，是因为他加入了很多新的元素，但是抽离掉那些元素之后呢，他这一局又回复到合作赛之前的那种感觉了。哇，他后面有那个呢，哎，有料哦！哇，这麦克风拉太下面了啦，麦克风拉太下面了啦，对准啊！麦克风对准啊，对准啊！我要听到你的丹田之力啊，兄弟！啊，那个有点小岔裂，声音有点小岔裂。哇，这个好帅！哇，可是那个配唱 hook 好像有太大声，盖掉、啊，可能又是他们拿麦的问题，所以有点盖掉他的 lead vocal 的感觉。但是至少他很聪明，他把用念的 talking 的 live with the sound 这段是用现场唱，而不是 hook 用唱的。他如果 hook 用唱，他这次可能气又会不足了，我觉得啦。哎、1176 hours， 老哥说的对，其实我讲真的，我来评论，我就是客观在讲，我没有特地凑谁，我也是以当成听感。啊，画面刚才那个，他后面他把他的 hook 用成用预录的，所以他气会足，所以他只要一直 live with you 下，然后用念的话，那会听感真的会差很好。可是他的预录那声音好像有太大声，像他拿麦没有对准他的嘴巴，所以他声音其实不够集中，然后听起来就会变成他的旁边的。hook 很大声的那种感觉。你怎么唱歌那么好听啊？你怎么唱歌那么好听啊？阿夸妹的表情是不是终于被 Dizzle 称赞到了？耶、yeah! ！没话讲啊，讲一点嘛，你讲。欸，为什么你们有注意到我注意用词？我换一个用词。欸，你们真的比我还机灵呢、欸！我原本要用我平常在用的那个字，结果我就要改啊，终于被 Dizzle 称赞到了。结果你们还有注意到，厉害！Aquaman很屌啦。我一开始觉得他，因为他前几首唱的比较气头跟那的感觉，所以很像 Gambler。但现在有点，他其实跟 Gambler 的创作风格其实有点分开了。因为他前几集听起来他的创作思维写歌路线是真的很像 Gambler， 那
后面其实他们两个后面有点区分开来，有 Aquaman 的感觉给我就更像是他是一个东山南部小孩然后的那种心路感觉，那听起来是不一样的。我还是要讲没有谁比较好谁比较不好，我觉得是两个人都很棒，因为我自己本身很喜欢 Gambler， 那我所以我一开始才觉得哦阿夸面这个很像 Gambler 很帅、欸、然后后面阿夸面有展现出他自己的东西。那 Rex 是哪里的在地小孩？内湖三立摄影棚吧。那终于他穿拖鞋的时候 See See依照我认识索纳，他那句一定是 NDFK。修蛋几个嘞？死前希望可以发多少歌，希望尽量把它发出来。这样怎样 ？KI 哦，平成，我真的很希望我可以唱接下来的连载哦，因为我懒惰写歌。对，但在大西洋里面，就是我没有唱过任何一首旧歌，我全部都是新歌。是不是在偷臭别人啊？爱臭小卡比跟嘎咪逼是不是啊？好不想看到这一幕哦！哎呦，哎，我这是我看大嘻哈看这第二季，我整季下来第一次我第一次最不想要看这个画面。我们真要看下去吗？那我调试一下我的心情，那我恢复正常的心态。哎，我们今天看完了第十二集啊！哎呀，现在我的气压很低啊。叔叔阿姨再见，哥哥姐姐再见，么么哒。好了，猫老哥带艾蜜莉去吃炖松一下。谢谢两千块，这两千块我会带艾蜜莉去吃好料的，好不好？好啦，好啦，那今天看完今天的第十二集啊。不要管聊天室啊，不要管聊天室的人在说什么啊，对啊，他们聊天室就是怪怪的，就是疯了，你知道吗？虽然十二集看完我们的气压很低，然后看到我的好兄弟、好老弟，哎，艾米莉被淘汰，跟 Twenty Nine Groove， 我们的熊班长被淘汰了，好不好？又是止步八强，好不好？那我们四月八号，因为这次其实淘汰的人比较少，然后但是又走到这么后面的，好不好？当然就是期待到时候的冠军赛会有什么内容，好不好？那好，那我们就等下一次4月8号冠军赛的时候看到时候结果如何啦，好不好？大家跟 YT 说拜拜，好不好？跟 YT 说拜拜跟 YT 说拜拜，好不好？好，喜欢我的影片麻烦你追踪订阅转贴按赞转发，好不好？然后追踪我的 FBIG 还有我的 Twitch， 因为即将失业了，好不好？4月8号叔叔阿姨再见，哥哥姐姐再见，么么哒。不对，刚是你的这个才艾蜜莉的。 Oh my god， 我真的应该买一个平板、欸、应该买一个平板来看聊天室。老哥，感觉这笔钱可以省下来之后聊天室不会这么多人。谢谢你再次告知我即将失业的消息。一呆一呆。没有啊，好了啦，是学罗杰的啦。可是我其实本来就会讲好了啦，只是没有这么常讲。然后但是看完罗杰的实况精华就会一直讲。哎呦我去，帅呆了兄弟们。那个语气是不一样的，那个语气是不一样的。主人爱喝水果榨汁，喝，喝，喝。